Hello. The webinar will begin shortly. Please remain on the line. Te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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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 webinar will begin shortly. Remain on the line. Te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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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est.
Hello. Hello，大家晚上好啊，现在是晚上7:58，我们这个直播会在8点正式开始。请问大家能够听到我的声音吗？是不是很清？是清晰的吗？声音会不会有回音什么的？如果就是觉得声音不太正常的朋友，可以在提问的地方跟我反馈一下。啊，有朋友说声音很清晰，谢谢，行。现在还有回音吗？有朋友听到还有回音吗？好的，我这边看到有客户回答，就说已经没有回音了。OK，行，现在也正好是晚上8点了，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内容啊。今天虽然说内容是集中在讲中资的银行股，但其实主要是回答最近我们很多的客户向我们提出的一个问题，就是那些股价有了非常大的，就是非常大的一个下跌之后啊，这些股票我们值不值得去买入？要回答这个问题呢，其实非常的复杂。如果说这种事情能够一两句话解释清楚，那就真的人人都是巴菲特了，对吧？就低买高卖，然后这是价值投资最核心的逻辑嘛。那当然这个事情也不是说我们无从下手的呢，不是说靠猜，我们应该说去从我们过去的一个经验去总结一下，有什么样比较好的一个思考的逻辑方式去进行推理，然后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现在是不是一个比较值得入场的机会。我个人呢，因为刚刚打了疫苗啊，可能会略微有点点疲惫，然后如果一会说的大家觉得声音太小啊之类的，或者说就是怎么说呢，说的不是很好的话，大家请多包涵啊。但是今天晚上的内容是我思考了蛮久，也是做了比较充分准备的。如果大家能够跟着一整个逻辑这么顺下来，我相信还是会对大家有比较多的帮助和收获的。在开始之前呢，就是讲我们的正式内容之前，可能很多朋友都比较清楚啦，就是我们的例行公事就得要先做一个免责声明。我们 Go Markets 和分析师或者外部发言人提供的信息都是基于我们独立的分析或者个人经验的，我们所表达的观点或者交易风格都仅代表我们个人，并不代表 Go Markets 的观点或者立场。然后今天晚上聊的这些内容呢，是仅是一般信息，是没有考虑到您的个人目标、财务状况或者需求的。您应该考虑这些信息是不是符合您现在的目标、财务状况以及需求。然后在您开始交易之前呢，也建议您在我们的官网上面查看我们的产品披露声明以及金融服务指南。我知道这些内容比较啰嗦啊，但是我们确实得要跟大家提及，这是我们合规监管上面的一个必须要做的事情。然后先给一些
第一次接触到我们平台的客户介绍一下吧。我们是一家什么样的公司？我们 Go Markets 呢，是澳大利亚第一家使用 MT4 在线平台的外汇经纪商。我们是04年呢就取得了澳大利亚金融服务执照 AFSL 授权的外汇交易资格。我们的执证编号呢是25493六三。其实这些信息您大我都可以在我们的官网上面查到啊。然后我们 Go Markets 中文部呢，是15年成立的。我们现在旗下交易的产品有非常多，我大概会一会儿会跟大家过一遍。然后我们是受到澳洲 ASIC 监管的，ASIC 背景就很多做投资的朋友应该都是知道的，就是如果没有 ASIC 监管牌照的话，可以说是不太合规的，在我们澳洲进行这些金融产品的交易的话。然后就是很多新的客户会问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资金进入到我们平台是不是安全的？我们也在这边做一个统一的回答，就是您在我们这边入金，然后这一笔钱呢不会直接到我们公司的账户，会进入到一个澳大利亚国民银行监管的一个第三方账户上面，然后这一个账户呢是跟我们公司的资本金是完全分离的，是不会运用到我们公司自身的一个使用上面，就是我们没有办法触碰到您的资金，所以请您相信这个事情是非常安全的，并且是我们没有办法左右到您的账户的。然后就是我们平台现在交易的产品有哪些呢？其实大家刚也听到了啊，就是我们一开始是外汇开始做起的，但是后来呢，也有了非常丰富的一个产品，包括黄金、白银、全球股指、原油、股票、CFD，然后我们也可能会在很短时间内，近期吧，就会推出实体股票。到时候具体的细节呢，大家也可以跟各自的一个客户经理去聊，会对各位的一个 portfolio 的就是投资组合的组建啊，会非常有帮助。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不断的推出新的产品的原因，就是我们在做投资的时候，不是说找单一的某一个产品，把自己的用来投资的钱全都压进去，看一下这一次能不能买对。当然这样子可能风险跟收益都是相对比较高的，但是如果说我们在分配我们整体的一个投资的时候啊，其实还是要适当的去考虑一个投资组合的一个搭配，也就是风险的一个分散，这样子呢才对于我们整体的一个投资能够起到更好的一个作用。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 Go Markets 因为不断的做的这些投资者教育的这些内容啊，是使得我们获得了一些奖项的。然后我们也是去年的欧冠冠军切尔西足球俱乐部的赞助商。OK，然后是我个人的一个小介绍，我叫 Eric，可能有些客户都已经知道，就是我之前也是上镜的次数比较多，但是最近因为悉尼封情啊、封城，然后导致一些曝光的机会就比较少啊，也希望就是现在整个澳洲都很多地方都疫情反弹了嘛，也希望大家在家可以注意安全，take care，保重。OK，那我们就进入到今天的内容吧。稍等一下。OK，我们今天主要聊的是这么一个逻辑啊，就是看一下那些排名在世界前列的那些中资行，大家可能有听说过，说我们中国的银行规模很大很大，但具体有多大呢？可能没有概念。一会呢，我就会聊到。然后这么大的这些银行，他们的股价表现到底怎么样？如果有提前有了解到的朋友，可能知道我们中国的银行股啊，很长时间都是处在一个比较低的一个价格的，基本上是18年之后就一路下行。即使是前段时间21年年初的时候有过一次拉升，但也距离高点还是相去甚远，甚至基本上是腰斩的一个状况。然后我说的是那些最大的那几家银行啊，也有一些特例，这些我一会都会给大家提到。
然后再进一步呢，我可能就会跟大家聊一聊是什么原因导致了他们的价格一路下行，然后知道了原因之后啊，我们才好去剖析那到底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们就说这些已经价格很低的这些中资行能够重新迎来一个上涨的机会。这些一切聊完之后，就这个 case 过去之后啊，我也会跟大家总结一下啊，就是到底在什么情况下的这些下跌是值得我们，或者说我们应该注意这些下跌股的哪些条件、哪些情况，从而得出我们应不应该进场去抄底的这么一个结论。OK。首先来给大家盘点一下，这个不是我自己乱编的，这个是一个英国的杂志叫做 The Banker， 他们做出的一个排行，他们排行的依据呢，就是这些银行的一级资本的量，就一级资本越高越多，那这一个银行的排名就会越高。但是这个东西不是说这个银行的盈利能力啊，我们这边比的是一个整个的一个怎么说呢，市值，不能说市值啊，应该说规模。我一会儿也会跟大家解释什么是一级资本，可能会比较枯燥，但是如果我们要研究银行股的话，还是很有必要去了解的。大家可以看到左边的这一系列的排名，就是咱们中国的四大行，工行、建行、农行、银行是排在前四的，资产规模相当庞大，像中国工商银行的那个一级资本是达到了4400亿美元，基本上是美国最大的摩根大通的差不多两倍吧，摩根大通是2350亿美元。好，大家可以看到第八位的这个汇丰银行是1600亿美元，为什么要单独标出来呢？就是汇丰银行它虽然说是一家英国的银行，但是它很多的业务其实集中在亚洲地区，然后在亚洲呢大概是占了他们业务总量的70%左右吧，好像大概是这个数。然后大家也知道，在汇丰在亚洲最重要的总部就是在我们的中国香港。在香港这一边呢，就是它坐落于香港的意义呢是什么？其实大家也听说过，香港作为我们中国的一个金融的桥头堡，它其实是起着连接着中国大陆市场与其他像欧美啊其他资本市场的这个桥梁的作用，所以说它的一个很大部分的利益来源啊还是来自我们中国市场，所以说这也是算是我们中国市场养出来的一个庞然大物，当然也不仅仅是我们中国市场，但必须承认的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然后咱们很多华人群体甚至都在汇丰银行是有自己的一个存款的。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右边这个就是 The Banker 给出的一个数据，就是2020年的时候咱们中国的这些银行啊加起来的，就所有上榜的这个银行加起来的台湾的这个资本金基本是达到了美国的两倍，是非常庞大的，所以就不是说仅仅是头部的那几个大银行非常多，而是整一个银行业它的一个一级资本的规模都是比美国要大的，就是说加总起来的话。这可能就跟大家的一个固有的概念相冲突啊，就是大家都知道美国金融市场是最庞大的，当然这边我还是要重申的，就是我们聊的是一级资本。然后什么是一级资本呢？一级资本其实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左边的这一张图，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清啊，这个就是一级资本包含的这些内容，大家不用了解的太清楚，我们只要知道的就是一个银行它的一级资本的多少决定了它能够放出去贷款的一个量。所以如果是大家可以先把这个概念先留在心底，就是一个，那一般来说我们说银行它能够贷款的额度越大，那是不是它所能够盈利的一个额度就可能性就越高，因为它有更多的钱能拿出去贷嘛，那贷出去的钱收回来，那就收回来的利息那就是银行的一个收入，这是银行最基本的一个收入。然后给大家解释一下就资本充足率啊，这个是咱们整一个世界金融行业应该说银行体系的一个要求吧，就是不好意思稍等一下回来就是
有一个国际上的一个协议叫做巴塞尔协议，它是要求资本充足率不得低于 8%， 然后它也有对核心的一级资本和一级资本这两个东西一级资本和核心一级资本这两个概念，就是也有规定出一个数，就是不能低于多少，大家也是把这个概念大概知道一下，就是意思就是说这个资本充足率呢，它限定了你至少你得要有多少钱在自己的手上，你剩下才能拿出去贷出去，大概是这么一个意思。然后大家可以看，然后我是给大家做了一个总结啊，就是咱们现在中美的资本充足率的大银行的资本充足率啊，大概都在 15% 上下，然后主要是因为咱们20年的时候很多的公司的贷款很可能会因为经济的一个变化，就经济基本面的一个变化，业务面的一个变化，导致他们可能还不上款，会出现坏账。那在这种情况下呢，银行一般是要提高他们的资本准备金的，所以就导致这个资本充足率是有一个上升。但是中美的程度都差不太多。为什么要讲这个呢？就是要体现的就是用一级资本作为衡量银行规模的一个这么一个标准呢、啊、就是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中美是在同一标准下去衡量的，所以说咱们中国金融市场或者说这些银行的规模要比美国的这些银行的规模要大，其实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从这个角度上面去说。 OK， 首先跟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国有四大行啊，就是刚刚也看到了我们中国的四大行既然规模这么庞大，那为什么它的股价，大家可以看到左右两边的图，对，刚刚是聊到了规模，我接下来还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些四大行的一个盈利表现和他们股价的一个对比啊。大家可以看到左边这边的一个图，咱们从工行开始，它过去几年的一个盈利能力啊，其实是逐年提高的，应该说盈利表现是相当不错的。那我们按照我们正常的逻辑，那这种情况下，那股价是不是应该越涨越高才对？但实际上大家可以看到右边图的股价从18年开始之后就一路下行，中间有过几次挣扎，但是整体都是一个下行的，即使是年初有过拉升，但也相去甚远，就是距离高点也相去甚远，最近呢又再跌了下来。不仅是工行，建行也是一样，建行过去几年的盈利增长也是相当不错，但是股价却是一路下行。而且像还有农行也是过去几年这个盈利是有增长，但是股价却是下行。就是这几家银行，就是除了工行还有过几次比较大的一个挣扎之外，但是像什么农行啊建行这些基本上都是一路往下走，到了一个最低的底部。就是咱们去年三月份的时候疫情的时候，然后中行就是虽然它的盈利增长没有这么强啊，就是20年的时候啊，就我这边拿的是一个季度的一张图，实际上它的年化的一个回报率呢也是逐步上涨的，虽然说幅度可能没有工行这么夸张，但也像是相对比较坚挺，就相去甚远，就相差不是特别大，但是它的股价表现呢却是跟它的盈利表现相去甚远，就是一路下行，基本四大行都是这一个。但是可能也有一些咱们的投资者只听说过就招商银行这只股票，它是被称为银行中的茅台啊，它的盈利表现呢也是过去几年跟四大行一样都是不断提升，但是它的股价呢却是上升的更猛。我们一会就会聊到是中间什么样的不同导致了招商银行成为银行中的茅台，但其他四大行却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投资回报。好，这就是我们接下来要去探讨的问题啊，就是这些大银行明明规模很庞大，利润很丰厚，而且我这边没有说出来的是，这些大银行也基本上是处在一个垄断的地位的，就是只要它的规模庞大到了一定的程度，那基本市场份额 70-80% 都能被这些大银行给吃走。他们的利润也是非常丰厚，大家也可以看到它的利润率基本上能够达到 38-40% 左右，这个是非常夸张的一个数字啊，如果有做生意的朋友应该都知道，但是为什么他们的股价却是不涨反跌？那我们接下来就要回答的问题就是为什么他们涨不上去，然后他们什么时候才有可能涨上去？
OK， 首先我们来探讨一下，就是这些优质的资产为何它涨不上去。我们先来对比一下，咱们各大银行的一个估值对比啊。首先是我们工行、建行、农行、中行、招行这些咱们中国的银行，大家可以看到，除了招行在的市盈率是极高，达到了 13.75， 跟美国银行差不多之外，其他四大行的一个估值都是极低。甚至不足什么 JP Morgan 美国银行这些的一半，基本上是花旗银行的一半，然后比汇丰银行也要低。你说汇丰银行是吃着咱们中国市场长大的，这最后也估值也比咱们中国四大行要高，是吧？这真是太不讲道理了，对不对？然后还有就是接下面的市销率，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工行作为第一大行呢，它市销率相对来说估值给的更高一点，其他的三大行呢就稍微要低一些，然后招行呢要高一点，基本上是跟美国的这些银行是相提并论的，差不太多，跟 JP Morgan 美国银行。那这时候我们就注意到了，为什么中国明明也有银行可以拿到像美国的银行、大银行这些差不多的估值，但其他的四大行明明规模更大，却是拿不到这么高的估值呢？然后还有就是 ROA， 就是 Return of Asset， 就是说资产回报率。大家可以看到资产回报率其实大家也差不太多，但是像招行 1.24%， JP Morgan 1.39%， 还有美国银行的 0.96%， 美国银行都跟其他差不多，但是 JP Morgan 独一档，就是比其他的这几家银行它的一个资产回报率都要高一点。这时候呢已经开始在一定程度上的开始解答为什么这些银行的估值比不上美国的这些银行了。看 JP Morgan 它的一个资产回报率是要远高于咱们的中国四大行的，资产回报率背后意味着什么呢？就是你银行的一个盈利能力。没错，我们的银行有着非常庞大的资产规模，但是却拿不出更高的一个利润表现。虽然说它逐年增长，但是如果它效率更加优化之后，当然它讲道理它应该能够拿出更好的一个利润表现的。然后就是下一个就是 return of 这个是一个投资回报率啊。投资回报率是咱们如果在熟悉财务的朋友可能知道，当我们做杜邦分析的时候，这个 ROE 是非常核心的一个指标，这也是咱们股神巴菲特最看重的一个比率 ROE， 大家可以去之后去研究一下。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说我们以后再做一期专门聊这些关键的指标的这个专题，再跟大家分享。今天就不去深入的聊了。大家可以看到啊，依然是美国的 JP Morgan 它的一个 ROE 是最高的，然后就是招行也是有非常不错的表现。然后招行也是有不错的表现，但是咱们的四大行呢却是跟美国花旗这些相差不是特别大。然后大家也看到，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那招行确实对得起它的比较高的估值， JP Morgan 呢也算对的，也是估值从这个角度来看， JP Morgan 甚至说可以被低估了。但主要原因呢也是近期咱们 JP Morgan 的盈利表现确实有点太好了，就过去这半年，但是存在一定追高的风险，这边也先跟大家提醒一下。然后这就是我给出的一个估值的一个对比啊，大家可以看到，明明就说回报这些可能略差一点，或者是说相差不大，但是咱们中国四大行所能够拿到的市场的估值，偏偏要低于这些美国的银行，也低于咱们中国的小老弟招行，是什么原因呢？其实我经过总结之后啊，我认为有这么以下的六点，我待会呢会详细的逐一去跟大家分享。首先就是我认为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银行的收入结构比较单一，未来增长的想象空间比较有限。然后接下来一系列的这个我待会会详细的去说，咱们先来说第一点，银行的收入结构比较单一，未来增长的想象空间有限。这个大家首先可以看到咱们工行的收入结构是怎么样的。工行就是宇宙第一大行啊，可以看到收入非常之高，这些钱主要集中在哪里？
大家可以看到百分之总他收入的78%都是来自利息收入。我刚刚一开始也跟大家讲到了，就是银行最基本的盈利模式就是我收取你存款人的一个存款，然后我再把这笔钱给贷出去。比如说你在我这存款，然后我给你返一个1%的一个利率，当然现在很多是零利率了，我给你一个1%的一个利率，那我再以5%的利率贷出去，那我中间就净赚4%。这就是基本的一个银行的运作模式。这种方式是最简单的，这也是壁垒最高的，也是最暴利的，就是其他的在没有牌照的情况下，没有任何其他的就是机构可以挣这一笔钱，只有银行可以。然后银行在挣这一笔钱的时候呢，大家可能也知道啊，就之前有过什么就是那个叫什么P2P 借贷然后暴雷事件，大家可以看到这一相关的一个打击力度是非常大的。银行是只会把钱借给安全的公司的，安全的公司实际上它也没有这么需要钱。所以说对银行来说，这一笔钱他们借出去，它首先风险低，然后回报稳定，所以说这笔钱真的是非常傻瓜，非常好挣。那一般来说你一个业务你都赚的是傻瓜钱，还这么好挣，还这么稳定，别人还抢不了你饭碗的时候，按理来说你应该拿到一个非常高的估值的，对吧？但是偏偏没有，这是一个疑点，我们先放在这个地方。而且大家可以，然后下一个就是聊到咱们中国的银行茅台招行它的一个收入结构。大家可以看到他们的利息收入呢是占到他们总收入的62%。是利息收入呢，是只是非利息收入的 1.62 倍。刚刚的工行呢，它的利息收入是非利息收入的 3.5 倍，这个差值就很大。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了，就是市场上面的有一个逻辑跟我们所认可就以为的一个不一样，就是这傻瓜钱好像很稳定，但其实它的想象空间有限。而银行的那些非利息收入呢，它却有更多的一个资金，怎么说，更多的一个盈利来源，它是不是完全的只是靠一个规模去做的。那这样子反而是让我们的市场更加的兴奋，然后从而给予一个比较高的估值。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咱们的招行啊，它的一个利息收入是非利息收入的 1.62 倍，这个相较咱们工行是已经低了很多了。所以说这非利息收入有包括哪些呢？就是基本上除了我刚刚提到的那一个贷款这个利息差所得到的这个利息，这一个相关的收入都是非利息收入，会非常的多，我这里也不一一列举。但是大家有必要知道的就是，当一个银行它的基本上所有它的收入都依赖于它的利息收入的时候，它有非常大的一个信用风险。因为万一出现了一个市场非常不景气的情况，然后有大量的企业它会走向倒闭啊之类的，这些导致有大量的坏账的时候，这对于这些利息收入非常高的这一类银行，它的一个冲击是非常大的。但是像招行这种，它的一个收入基本上是也不到5-5开吧，4-6开这么一个程度，那即使在市场没有那么好的时候，它也能够通过其他的方式来弥补它在非利息它在利息收入减少的这一块。然后再说那些拿到了高估值的美国银行，美国银行它的最大的股东就是咱们的巴菲特老爷子。大家可以看到巴菲特为什么信任美国银行，美国银行一直都是巴菲特长期重仓的一只股票。可以看到它美国银行的利息收入是非利息收入的 1.02 倍，基本上它的利息收入和非利息收入是基本上是一个5-5开的一个阶段的一个状况了。所以说这就是回到我刚刚提到的，如果一家银行它太过于依赖单一的一个利息收入，那它很可就是它的风险也相应的更高。那我们把这个概念扩散到其他的业务上，就其他公司的业务上面也是一样的。当某一家公司它的业务极端的依赖某单一项的一个收入的时候，那对于这一家公司，这应该说这一家公司的风险就会非常大。一旦出现了不利于它的利空消息的时候，那它的回撤的幅度却非常的大。然后是
估值原因较低的第二点，就是表外资产、影子银行这些问题，使得投资人呢对于这些银行的风险很难有准确的判断。就是表外资产还有影子银行啊，可能是对金融行业不那么熟悉的朋友不太了解的一个东西。我这边解释一下什么是表外资产，什么是影子银行。像表外资产一般就是像什么负债担保啊，还有票据承兑啊之类的这相关的这些业务。这些东西呢，就是它所带来的这个收益，收益是看得见的，但是它背后的这个风险，它很难通过会计的手段去量化，它只能够去计提一些坏账的准备，但是这些坏账到底能不能够 cover 这背后的一个庞大的一个风险，是未可知的。没有人知道咱们中国的金融体系背后到底藏了多大的风险，就好像当年美国次贷危机之前，没有人知道那些次级贷款背后到底它风险有多大，或者说牵一发而动全身之后，这背后的这个篮子里面到底有多少坏的，就应该说这锅粥里面到底有多少颗老鼠屎，这是算不清的。所以说当你的风险没有办法量化的时候，这也是咱们做投资的时候非常切记要关注的一个内容，就是这一家公司它的业务，它主要盈利的这些来源，它的风险是不是可控的。就好像咱们最近这段时间发生的这个中概股中间的教育股，就是这个教育改革导致的这些东西，这里面的风险是咱们之前基本上是看不到的，但一旦发生，对于整个行业来说就是致命性的打击，那这种风险就是不可控，咱们很难去预测到的一个东西。然后当投资人不知道有这个不可控的风险，那咱们基本上就是无视它的，因为不会说假设凭空捏造一个新的风险在那里，一般不会把它优先级提得很高。但是像影子银行、表外资产这些东西，变成金融体系里面大家都知道的一颗雷，然后这颗雷能炸多大、能炸多广，大家都不知道的时候，那所有人都对这个事情会更加的保守，会更加的害怕。从而呢也导致了这一个估值会比较低的一个重要原因。当然咱们中国的金融体系在过去的蛮长一段时间都是处在一个去杠杆的一个阶段，都在缩表，都是在整治这些影子银行。那其实这个就是这一点相关的这个怎么说呢，这一点相关的这个整治啊，或者说这一个表外资产、影子银行这些隐性风险所带来的这个估值过低的这个问题正在被逐渐的剔去。那我认为接下来上涨之中呢，这个就变成了一个，反而成了一个上涨动力了，就是咱们拧干水分之后，那以后就可以怎么说呢，更好的轻装上阵了嘛。然后估值比较低的原因第三点就是咱们人民币的影响力。大家也知道啊，就是咱们国家一直号召就是说要打造，要把人民币打造成一个在世界上流通更多的一个币种。其实大家可以知道咱们中国的贸易额是世界上最大的，但是咱们人民币的影响力实际上还很落后。大家可以看得到，在这边排在最前面的像欧元、美元这个绝对的霸主就不用多说了，然后下面还有英镑啊、日元啊，还有加拿大元，这些流通都比咱们要多。甚至说看咱们中国的这个贸易额值这么大，然后仅比咱们的澳元这个流通性要稍微强一点。这个听起来感觉好像是不那么合理的东西，但其实这也是一些历史上的原因吧，这个东西确实得要慢慢的改善。然后回到这个主题，为什么说人民币的影响力不够强是导致咱们中国银行系统比较影响力较弱的一个重要原因呢？就是咱们人民币的影响力如果够强，使用人民币的相关的一个交易够多啊，他们多多少少是必定会牵涉到咱们的银行体系的。那只要运用到了咱们的银行体系来交易，那就会产生相应的费用，那就是一份收入。所以说人民币的影响力越强啊，就越能够给咱们中国的金融系统带来更大的一个更多的一个收入和活力吧。
然后估值较低的原因第四点，然后四大银行的大股东呢，主要是财政部和中央汇金公司，然后中央汇金公司呢，实际上也是财政部的公司，然后这些股份呢，基本上都是不流通的，然后流动性呢就很受限。大家也知道，就是咱们炒股的这个流动性是非常重要的嘛，一个东西得要大家一块玩，然后才会有人气，有人气它才会有增长有下跌，有增长有下跌，那才会有越来越多人关注，那一旦它的好出现的时候，那才有一个足够强的上涨动力。给大家看一下咱们这些中国的银行系统背后的大佬啊，最大的首先是财政部啦，财政部下面是中投公司，中投下面是中央汇金，然后下面这边列出来了一系列的名字，这些都是咱们国内金融体系的 big name 嘛。所以大家只要知道一点，就是像这些大银行，你别看它股本一堆，真的非常非常多，市值极高，但是它估值不高，有这部分原因就是它大概就只有40%的股票是能够拿出来流通的。然后还有估值较低的原因五，那就是不够开放的金融市场以及监管要求，这也是我认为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一点内容，就是咱们中国市场能够使用或者说能够交易的金融产品还是非常有限的，然后以及这些金融机构呢，他们能够从事的业务呢，也是相对比较受限。然后第六点呢是政策风险，我待会就没有详细去讲了，这些东西实在是过于不可控，我也没有办法去预测说未来会有怎样的一个政策风险发生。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是金融服务业限制指数，这个东西呢，就是意味着咱们中国金融市场还不够开放的一个比较客观的一个表达。像印度呢，是金融市场是最不开放的，然后咱们中国排在第四，澳洲是第九，美国是第十。实际上啊，咱们我这里提到的四个国家呢，都是在平均线以上的。平均线以上意思就是说限制是大于世界平均水平的，所以其实大国都会对外资进行限制，这个很正常。但是咱们中国呢，除了对外的有限制之外，对内其实也有很多的限制，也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很多的业务是没有办法进行的。大家可以知道的就是整个金融体系的出发点其实就是来自于这些大的银行，银行先首先有贷款提供流动性啊，咱们的货币政策去买卖国债，就是这是很多流动性的一个来源。然后这些银行呢，如果它的下游啊有更多的这些业务存在的话，那这些银行它的可能非利息收入也会更多。当然，这个非利息收入也有一部分的原因是政策上面的限制，就是咱们的监管机构是不允许这些大行有太大的一个系统性太大的一个非系统性风险，所以呢就不允许他们去从事那些风险较高的业务，这也是其中一个原因。当然，我认为啊，以后咱们的中国的银行系统要能够跟美国的银行系统去抗争，甚至说塑造一个世界范围内的新的金融体系，那这些大银行他们的开放是必要的，是一定要放他们出去，才有足够强大的资金能够支撑整个市场，怎么说呢？有足够的一个活力，或者说去把蛋糕做大吧。这个是非常基础也非常必要的。OK，以上就是我总结的那么几个就是为什么说咱们的金融，中国的金融行业，一直就是资产这么庞大，然后盈利水平这么高，但是它偏偏却涨不上去的一个原因，就是我总结了六点，但是这些都是我个人总结的，大家应该是在网上找不到别家就是谁说了一模一样的这些，当然个别观点可能有别的有重复，我也欢迎大家再来补充，就是有可能我还没有想到的这些点。OK，那怎样才具备上涨的可能呢？那原因我们已经分析了，那到底怎样才能上涨？我认为银行的上涨动力还是主要来自以下的四点，首先就是我刚刚提到的金融市场的开放，无论是对内还是对外，
现在对外已经是说全面放开了，就咱们中国的银行系统能够做的业务，国外也能够来中国从事了，所以很多的国外大机构是已经开始在自己在国内设立自己的全资的子公司，这也是之前不允许的，所以这个开放它也是有利有弊啊，当然是咱们中国的金融系统是会受到冲击，然后金融市场的稳定性是有可能会受到威胁的，但是这些怎么说呢，咱们还是要对自己有一定的信心啊，这些竞争最后的结果会导致咱们国内的金融系统有更高的效率，有更好的一个改变，我认为是这样子的，就是如果你一直不敢去跟别人竞争的话，那你很难有成长嘛。就是还有对内应该说对于产品这一块，就是咱们金融市场上面能够允许做的产品还是非常的受限，甚至就是说咱们的 A 股在其他的是就是国外是没有办法交易咱们 A 股的，唯一的方法是通过沪港通在香港的市场上面交易到这样子。所以说金融市场的开放依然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啊。当这些金融市场开放之后，才能够给咱们的银行系统带来更多的可能性和活力。当然咱们在大家可能有听过一句话啊，就是咱们毛主席说的打扫干净屋子再请客。其实现在国内的金融体系也是有这么一个意思在啊，就是先把国内各种系统性风险高的容易爆雷的这些东西先给它清扫干净，然后打扫干净了之后呢，再把外资再慢慢放进来，所以说咱们国内过去一直都在去杠杆，然后再解决掉那些怎么说，比如说之前有一个叫华融的一家金融机构，他们就是怎么说，他们的一个信用风险就基本上到了一个崩溃的边缘，他们就国内就率先把这些东西先给处理干净，还有什么地方债务啊之类的，这些慢慢把这些整个金融系统给它基础给打扎实了，稳定了，然后再把外资再开放进来。所以我相信啊，我认为这一点将会是咱们中国的中资的这些银行未来上涨的一个重要动力，就是金融市随着金融市场逐步开放，然后就是各个金融机构能够挣钱的方式越来越多之后啊，这些银行股是能够获得重新的定价的，我认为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然后就是咱们人民币影响力的提升，这个是必然的，当然这个是随着时间还需要很长的时间来去推进吧。然后另外一点呢，也需要看咱们中美冲突的一个走向，因为目前整一个金融体系还完全是在美国的主导下，或者说在美元的主导下，就是人民币的影响力能够提升到哪，能走到哪，现在很需要各个条件的配合，这个还是任重而道远。但是我认为比较能够确定的就是人民币的影响力越强，那咱们中国金融系统的影响力就越强，那能够获得的估值就应该更高。然后就是银行系统的开放和改革，大家也知道银行系统本身就是我刚刚也提到了有存在各种问题，比如说风控机制过于保守，然后钱都往那些大的头部的企业去，然后那些小企业不做，就是为了控制风险，那些小企业呢就没有办法获得足够的贷款。然后这也是咱们国家现在不断的在提的一个东西啊，就是要怎么说呢，要支撑实体经济，要扶持中小企业，当然这些都是口号啦，银行毕竟还是要怎么说呢，他们的有自己的风控的要求嘛，对于银行来说一旦出现信用风险比他少挣多少钱要严重的多。所以银行体系本身呢是存在改革跟开放的一个很大的空间的，就是怎么让整一个金融系统的效率更高，然后这些金融系统效率更高就是金融系统效率提升之后所带来的那些带动那些中小企业或者说其他的企业获得更多的融资，不能说更多的融资，应该说让整一个经济的体系流转的流动性变得足够充足，然后整一个金融体系更加有活力之后，其实是反馈到咱们的银行体系是能够让它有更好的一个发展的，所以说这是一个正向的一个循环。
然后还有就是银行股，它本身是一个周期股啊，周期板块，可能很多投资朋友熟悉的应该都知道。所以说上行的经济周期的时候呢，一般来说银行股是会有比较不错的表现的。但是咱们像咱们21年这上半年，整个经济是没错是处在上行，而且上行也比较迅猛，但是银行股却依然不强，甚至说是下跌的。有一个重要原因就是上半年的政策上面依然是在去杠杆的，这对银行是利空。OK，这是我以上总结的这4点，就是咱们的银行股在什么情况下能够迎来比较强的一个上涨动力。现在我认为咱们银行股是确实是已经到了非常低的位置了，但我不认为现在是好的投资银行股的机会，就是因为这4点目前没有非常明显的一个利好出现。这些一旦这4点里面有相应的一个利好出现的时候，甚至说不仅是一点，它甚至可能要1点到2点，甚至3点以上的同时出现的时候，才能够给咱们的银行股带来更大的一个上涨的动力。但是我也必须要提醒各位，是像咱们中国的4大行，别看它资产优质成这样了，但是国家可能会在很长时间之内依然严格的把控他们风险这一块的东西，就不让他们去从事太多其他风险高的这些业务。然后这些大银行呢，别看就是它已经有了很强的先发优势了，但同样也带来的就是他们就很像大象转身一样嘛，会非常的困难。那他要开发更多的新的业务，就也会存在很大的限制，会是一个系统上面的一个限制。很像我们招行，它就不像这些4大行一样这么庞大。所以说，它有了新的业务的发展之后啊，就很容易给市场带来更大的一个想象空间。OK，咱们盘完了之前整一个金融系统的这一个就是它的问题和它以后上涨的可能性之后啊，我们得出了这现在这是我刚刚已经直接聊完了，就是金融开放的这些东西，这个是一个说明，就是金融开放包括哪些呢？首先是金融机构的开放，然后就金融市场的开放，然后就是货币的开放与国际化，这些也是我刚刚已经有提到，我就不再赘述了。然后这个就是咱们今天的一个核心啊，就是这些大幅下跌之后的股票到底能不能抄底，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分析它？其实我们今天聊的这个银行股的这一个分析下来这个逻辑，我觉得可能在很多的板块里面都是可以去运用到的。就首先我们去思考它为什么下跌，然后再思考它未来到底能不能上涨。下跌的时候呢，我们有必要去厘清这个公司它的业务或者说商业逻辑是不是发生了根本的改变？像咱们的银行股，首先它业务跟逻辑、商业逻辑其实没有发生根本的改变，依然在挣着容易钱。这一点至少它是最起码的一个保障。所以说未来如果它有新的、更好的一个增长空间之后，像咱们美国的 JP Morgan 或者说美国银行这些有新的就有其他的业务，能够带动这个4大行的一个新的增长之后，那它的一个股价就会能够获得市场的一个重新的估值，然后就是第二点，就是竞品或者替代品是不是使企业根本就无法继续竞争了？这也是很多的公司它股票有一个很大的下跌一个重要原因，有一个新的行业出现，完全取代了一个旧的行业，那这个旧的行业它没有，怎么说，没有一个改变的方向，或者说旧的这个公司它没有办法往新的行业去钻去努力，那它这一波下跌之后，那就是它的永远了，它没有，它很难去翻身，除非说它又找到了一个新的增长点。所以说，咱们有必要去思考这一个，它的这家公司它下跌的时候所导致的原因，是不是有一个竞争品或者说替代品，使得这一家公司没有办法继续竞争下去了。然后还有就是，它是不是在财务上面有致命伤，比如说欠了一屁股债，然后本来这2、3年发展就不是很好，还欠了一屁股债，然后没有人愿意出来救他，就没有大资本愿意出来救他了。那这种情况也是咱们是千万不能碰的。大家也知道有一个行为叫做接飞刀啊，有时候你接得好，那你就空手夺白刃了；你要接不好，那就确实是。那就完蛋了。像财务这种致命伤，它其实很多时候也是这样子啊，就是有一些公司它可能财务上面出现了大问题，像未来，
像之前的特斯拉都是在财务上面出现过非常大的问题的，他们的资金链都是到了几乎要断的这种程度，然后接下来有没有一个大资本入场把他们救起来，所有人都不知道。像蔚来跟特斯拉是幸运的，因为他们有足够强的底气，就是有足够强的一个技术积累，也本身处在风口之上，所以他们最后呢有非常强大的资本来接盘，使得他们能够继续往下走，所以他们的股票呢就是有了一个非常迅速的反弹。然后还有就是要思考这一次下跌是不是系统性风险所致的。什么是系统性风险？就是公司自己不可控的这些风险，是咱们公司无论如何努力也影响不了的。这种就好像咱们找老婆的时候，丈母娘要的那个房子多少平，这个东西是咱们控制不了的这个事儿。咱们努力再努力也怎么说呢，也没办法在汤臣一品买他个半层楼，对，买他个半栋楼，对不对？所以这种东西就属于系统性风险啊，就没有办法的事儿。那如果出现了这种状况呢，咱们也是暂时不能碰。像之前的教育行业就是属于这种情况啊，就是政策的一个当头一棒，然后这些涉及相关业务的这些东西就完全做不了了。那他以后的一个新的增长点呢，就要看他们公司能不能找到新的一个商业模式，或者说业务模式了。那这个东西呢就有待观察，千万不能在它暴跌之后立刻入场，应该说要等到一个好的机会之后再去入场。然后就是思考未来它到底能不能上涨。要回答这个问题呢，咱们可以从这下面的这三个方向去思考啊，就是它未来的业务发展是不是还有想象的空间，还有就是它未来是不是具备扩张或者恢复的资本力量。这是我刚才提到的那个 NIO 之前，就是蔚来汽车之前食物线财务致命伤之后有国资接盘，然后让他们能够继续生存下去，他们是不是具备这种让他们翻盘的一个资本力量，这也很重要。然后还有就是本轮下跌的主要动因是不是能够解决。然后回答完这些问题呢，才算是相对比较全面。当然这不是全部啊，这只是说最起码咱们有必要去思考的点是这些。就是思考完这些之后，还有根据不同的 case 可能还有更进一步的一个思考的空间。但最起码回答完这些之后，咱们有一个大概的一个判断了，就这个东就是这只股票下大跌之后它到底是不是废了。像之前有过腾讯的一个大跌，但以腾讯为例吧，就是它的业务或者商业逻辑它没有出现根本的一个改变，然后它的竞品呢就它的下跌的原因是来自政策上面的一个打压，当然没有导致他们就是这个政策呢不足以让整个腾讯的整个业务大盘失去动力吧。然后我们在考虑它未来能不能上涨的时候，就是它未来的业务发展是不是还有想象空间。那腾讯就不用说了，它本身的一个真的腾讯不能挣钱，那中国市场也没几家能挣钱的公司了。然后还有就是它是不是具备足够的扩张或者恢复的资本力量，那腾讯就不用说了，真的是这个强的可怕。然后还有就是这本轮下跌的主要动因能否解决，那这一点呢就成了咱们在判断腾讯它股价能不能够反弹，就是说之前阿里巴巴它在监管打压之后它能不能反弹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考量。那腾讯什么时候解决掉这些它被说教的这些问题，然后看政策是不是在之后开始稳定下来，开始给咱们的资本市场注入新的活力，或者说继续去鼓励这些大的企业去在市场上面获得更强的一个竞争力，这个就是咱们接下来要去看的，在等待的这一个时机。OK， 现在今天也讲了50分钟了，就是咱们今天内容也差不多到这里了，希望能够对大家有帮助。今天也确实是刚打完疫苗，我自己的状态比较疲惫啊，然后可能有一些地方讲的比较乱，大家请见谅。但是 PPT 上面的内容应该还是比较清晰的，大家可以保存一下。OK， 最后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的服务啊。咱们的 VIP 客户呢每天都是能够收到咱们中文的短信提示的，然后我们平时也会有相关的一些股评文件啊，像什么还有中文的短视频，这些能够发送给咱们的客户。然后
接下来还有什么独家的中文分析报告，还有什么每周的线上直播讲堂，像今天晚上的内容。然后如果你成为我们的客户呢，我们也会分配专属的客户经理，我也是咱们 GoMarkets 的客户经理之一。希望如果就说大家还有什么想要去了解的，想要聊的，也可以跟我去进一步探讨啊，也可以联系到我，我是咱们 GoMarkets 中文部悉尼分部的。OK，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就感谢大家的观看啊，我实在是脑子疼的有点受不了了，那我就先去休息了，大家也早点休息。谢谢咱们一些朋友跟我说的多休息保重这些话，听得很温馨，很谢谢。OK， 那咱们今天内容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次再见，拜拜。Thank you.